精灵回收站，爱的港湾。大家好，欢迎收听本期的节目。李兰没想到她会摊上一个戏精婆婆。她刚被推出产房，护士让陈达去楼下小超市买产妇护理巾。病房里只剩下李兰俩婆媳和陈达的姑妈。陈达的姑妈说，小楠楠真乖，睡得这么甜，不吵妈妈休息。李兰婆婆一脸傲娇地说，我孙女当然乖，闺女好啊，小时不闹腾，长大了贴心孝顺。李兰听到这话暗暗松了一口气，她原本还担心婆婆重男轻女，看来是她想多了。不一会儿姑妈离开了，李兰婆婆的脸色刷的一变，冷冷地对李兰说，都是女人，别人生了个带把的，你怎么就生了个赔钱货？肚皮不争气，白像我儿子对你那么好。我那时候生了孩子，第二天就下地干活了，哪像你这么好命，还躺在床上享福。李兰震惊地说不出话来，原来婆婆刚才是演戏呢。婆婆还在唠唠叨叨，车轱辘话翻来翻去，埋怨李兰不争气，埋怨李兰的母亲缺心眼，给孩子准备了粉红色的包被，才招来一个闺女。李兰气得脸色都变了，说她也就算了，竟然连他妈也怨上了。他强忍怒火，扯出一个笑说，我妈准备了包被，妈，你给孙女准备了啥？婆婆大约没想到李兰竟然敢呛声，被噎得说不出话来。随即她恼羞成怒，手指几乎要戳到李兰的鼻尖处，指着她准备开骂。就在这时，房门突然咔嗒一声响，陈达回来了。婆婆的手来不及收回，一张脸好像换皮一样，迅速堆起慈祥的笑意，手往下压，往李兰掖了掖被角。李兰被她的反应吓傻了。婆婆离开后，陈达挤眉弄眼地对李兰说，我就说我妈不会重男轻女吧，男女都是我的种，她怎么可能不喜欢，你瞧瞧她对你多好啊。李兰有苦说不出，一脸吃了屎的表情，心里暗暗骂了一句，好个鸟。李兰跟婆婆相处的不多，她跟陈达是自由恋爱。第一次跟陈达回老家时，婆婆对她很热情，做了一大桌菜招待她，还招呼亲戚来认亲。当着众人的面，婆婆对李兰打包票说，进了陈家门就是陈家的人，以后要是陈达欺负她，她身为母亲第一个饶不过陈达。大家都打趣婆婆，这是要把媳妇儿当闺女来疼。婆婆笑眯眯地说，那是，我没亲闺女，不疼媳妇儿疼谁呢。那时李兰庆幸自己遇上了一个好婆婆。公婆住在老家，李兰跟陈达在县城买了房子。她跟婆婆相处的并不多，她从来不知道婆婆竟然是这种人前一套背后一套的人。李兰出院后，陈达一去上班，婆婆就扯着喉咙在门外喊，让她起床做饭。李兰不理她，她就在家里摔摔打打，拿锅碗瓢盆撒火，还骂骂咧咧说李兰娇气，生个女娃子还想上天了，活不肯干还要人伺候。接连两天，李兰在餐桌上都只能看到又干又硬的馒头，气得眼泪都差点飙出来。婆婆完全不管她和孩子，一整天除了上厕所就是躺在沙发上看电视。可是她掐着点儿，陈达一回来，他就窜进李兰房间里抢过孩子要抱，要是孩子在睡觉，他就马上拖地洗衣服。李兰跟陈达说过婆婆的心机，陈达不信他妈是这种人。李兰说的多了，陈达就有些不高兴地说，李兰小心眼矫情，说老人放弃自己的生活来照顾他，他还挑刺找茬，太过分了。李兰无奈地苦笑，确实婆婆在任何人面前对她这个媳妇儿都是嘘寒问暖的，只有两个人在场时，她才会变脸刁钻又刻薄。这天早饭，李兰看到又是馒头，气得半死，问婆婆，妈，我坐月子呢，你怎么能让我每天吃馒头呢？婆婆冷嘲热讽，不吃馒头吃啥？难道还想吃唐僧肉吗？生个赔钱货就只配吃馒头。李兰早已偷偷录了视频发给陈达，陈达回了几个惊叹号过来。晚餐时分，陈达突然提前回来，他看到餐桌上的冷馒头，生气地大声质问婆婆怎么回事。婆婆惊慌地说，
他今天太累了，忘了买菜。陈达逼问得更急。我上班前就买好了菜，猪蹄排骨豆腐鲫鱼要啥有啥，你怎么能让兰兰吃干馒头？婆婆支支吾吾地说，这几种菜她都不会做。李兰冷笑，活到五十几岁的老太太，鱼汤不会做，排骨猪蹄不会做，谁信呢？陈达再问，婆婆就一拍大腿哭了，好的那个凄惨，不知道的人还以为儿子媳妇怎么他了呢。陈达无奈回房后跟李兰道歉说，他不知道他妈竟然这么过分。有他这个态度，李兰心里舒服了不少。从那之后，陈达每天提前起床买菜，做好一天的饭菜才去上班，一天炖一锅鸽子汤给李兰，看得婆婆脸都绿了。晚上一下班，陈达也推了应酬赶回来给女儿洗澡，给李兰洗衣服。婆婆看儿子一门心思偏着媳妇儿，又转变了策略，每次陈达回来，他就坐在沙发上垂头抹泪。陈达看亲妈这么委屈，也不好再说他什么，只能好言好语地劝着哄着。他在言语间还暗示李兰，说自己妈过去是有点过分，现在已经知道错了，就不要总揪着老人的错不放。李兰瞠目结舌，她什么时候揪着婆婆不放了？过了几天，陈达的姑妈又来看侄孙女，刚巧门只是虚掩着，她就自己推门进来了。李兰听到开门的响声，走出来一眼看到姑妈，还没开始喊人，一直背对着门坐的婆婆突然爆发出一阵惊天动地的哭声，声调婉转凄切，如泣如诉。李兰傻眼了，不知道婆婆闹的是哪一出，哭得这么卖力，还边哭边咳，这是在用生命演出啊。婆婆头也没回，只抚着心口，做出了心碎一地的模样说，儿子呀，你可算回来了，妈心里苦啊。李兰和姑妈傻站在那里，尴尬的不知道该说什么好。婆婆感觉到气氛不对，扭头一看，一张老脸顿时僵了又红了，鲜艳的堪比红旗。婆婆一回房间，李兰和姑妈都快笑疯了。姑妈边捂肚子边抹泪，我这老嫂子就爱争风吃醋，以前她不喜欢我哥对我好，也没少给我上眼药，没想到啊，她都这么大年纪了，这点爱好还没变。晚上陈达回来，姑妈当着李兰婆婆的面话里有话地敲打陈达，说她媳妇儿一个人在家带孩子又累又受气。陈达看自己妈那副不自然的表情，一下子就明白了。等姑妈走后，他说了自己妈几句，他妈脖子一梗，我心里就是不爽，你怎么着？你是男人，怎么能把老婆当祖宗一样伺候，还有没有出息？两口子还傻缺一样，抱着个赔钱货当金砖宝贝。陈达气愤地朝他吼，我爸就是没出息，才伺候了你半辈子，你要是不想带孙女，就回老家去吧，我请月嫂带。婆婆立即闭了嘴，她虽然才来半个月，却已经喜欢上了县城里的生活，相比农村繁华热闹不说，晚上还能去跳广场舞。李兰原本想着，只要婆婆不拖后腿，她要待在这里就待在这里吧，可她没想到婆婆竟然给自己立好婆婆的人设，逢人就说她对媳妇儿怎么好，在家怎么体贴媳妇儿，照顾孙女。李兰是出了月子后才知道这事儿的，她带着女儿在小区里晒太阳，邻居们看到她都羡慕她有一个好婆婆。她这才知道婆婆到处跟人说她怀孕时就养了几十只鸡给她补身体，专门去学营养搭配的月子餐做给她吃，还整夜带孩子，让她除了喂奶一点心都不用操。李兰气得想吐血，那时医生让她卧床保胎，陈达让婆婆来照顾她，可三催四请婆婆都不来，也是说精心饲养了几十只鸡仔，就等着给媳妇坐月子时补身体，可月子里别说鸡肉，连鸡毛都没见着一根。更让李兰接受不了的是，婆婆不但给自己贴金，还踩低亲家来抬高自己。李兰听到小区里交好的宝妈说，她婆婆到处说媳妇生下孩子后亲家一眼都不肯来看孩子，全是她一把屎一把尿在照顾媳妇和孙女。那宝妈还模仿了李兰婆婆的话说，我那媳妇啊命苦，爹不疼娘不爱的，不过没关系，嫁进我们家她就是我亲闺女，我不疼她谁疼啊。
那语气那神态学的，李兰不信都不行。何况这么说的不止一人，婆婆吹捧自己，李兰可以忍，但婆婆抹黑她父母，她无法忍。她爸身体不舒服，她妈在照顾人，虽然没来，但孩子的小衣服被子全是娘家妈准备的，月子里她喝的黄酒也是她妈提前两年就酿好的。李兰让陈达去跟婆婆沟通沟通，婆婆一拍大腿又豪开了，我养你这么大就是为了让你听你媳妇儿的耳边风来挤兑我的，她冤枉我说过的那些话她亲耳听到了，外人说什么你们就信，我这个亲妈说的话却没人听，我命苦啊。陈达提出送婆婆回老家，婆婆更加恼怒，说陈达有了媳妇儿忘了娘，是没心肝的白眼狼。陈达灰溜溜地撤回来说，他妈也是无心之过，占点口头便宜而已，让李兰多多包涵。李兰虽然知道婆婆是被公公和陈达宠坏了，但她还是觉得没法忍，大家都是第一次做人，凭什么总让她忍？本来她还盼着住月子后回去上班，婆婆能搭把手帮着带孩子，如今看来这完全是痴心妄想，婆婆不当搅屎棍不错了。跟婆婆相处了两个月，她觉得心里焦脆，头都快被气秃了，她不敢再指望婆婆，自己的孩子自己带吧。这天李兰在给女儿洗脚，婆婆凑在一边看着孙女的脚说，我们家都是大脚好命，不像你脚小命歹，娘家又抠门。李兰气得半死，忍不住回嘴道，确实你们家好命娶了我，我命歹当了你们家的媳妇儿。婆婆愣了一下，仿佛被钉子扎了屁股一样，猛地弹起来指着李兰骂道，我说错了吗？你娘家就是抠门，别人嫁闺女陪嫁车子家具，你们家陪嫁了啥？你就一条光杆司令嫁过来，寒碜不寒碜？李兰可算是明白了，原来婆婆是因为这事记恨她，当初结婚两口子没有多少积蓄，便打算一切从简，她不问彩礼，陈达不问嫁妆，两口子不摆酒，把利都往一处使买房，这些事婆婆不是不知道，她就是选择性的遗忘，不记得她家不出彩礼，只记得媳妇家没有陪嫁。李兰不跟她争辩，只悄悄打开手机摄像头，将婆婆的恶行恶状录下来上传朋友圈，过后只要婆婆发神经无端指责骂人，李兰就这么干，打蛇打七寸，婆婆不是最爱面子吗？她就让她没面子。过了几天，婆婆突然收拾行李，说要回老家去。陈达一头雾水，问李兰怎么回事。李兰淡淡地说了一句，我怎么知道？婆婆看到李兰那张假装无辜的脸，羞愤交加，恼怒异常，却又无可奈何。这媳妇真的是贼狠啊，把她在家里的样子都传播出去，害她一出门就被小区里的老伙伴取笑。柯代媳妇还做假好人，她的脸皮都被揭下来摁在地上摩擦，这地儿还怎么能待下去？出门时她回头看了一眼李兰，发现李兰也正盯着她，婆媳俩人的眼神在空中交锋，滋啦啦地撞击出火花，她心里涌起一阵莫名的悲凉。这社会变了，媳妇竟敢不把婆婆当一回事，当初儿子要教她玩微信，她嫌烦不肯学，现在他可算明白了，什么是落后就要挨打了，不会玩微信连媳妇儿都躲不过。他发誓等他学会玩抖音，他还会杀回来的。好了，今天的故事就到这里了。如果您有喜欢的故事，记得在视频下方留言，我们会尽力满足您的需求，期待下次与您的分享。